男人摸了一下墙壁，身体就成了和墙壁一样的石头，随后一声大吼，直接用头将墙壁干穿。他的防御更加厉害，穿甲弹打到他的头顶，瞬间就被弹了出去。这个男人名叫铁蛋，是个九头蛇超级特工，拥有随意改变身体分子构造的能力，只要他愿意，触摸啥就能变成啥，木头、石灰、打火机甚至是钻石，铁蛋也非常享受变化的这个过程。不久前，铁蛋抢了神盾局一份非常高等级的内部资料，特工们如雨点般的子弹打在他的身上，但他都和没事人一样，只有噼里啪啦的作响声。就这样，铁蛋不费吹灰之力打倒了在场的特工们，夺走了资料，破窗而逃。之后铁蛋将资料传给了九头蛇总部，总部很高兴，于是给他了一份任务奖励，不是钱，而是一颗高密的稀有钻石，因为铁蛋只对这种东西感兴趣，铁蛋也是享受得很。此时神盾局局长科尔森这边也收到内部资料被抢的消息，仔细一看大吃一惊，原来这份文件记载着神盾局历史上的第一件084危险物品，是只有局长才有权限查看的资料，可想而知如果里面的东西被九头蛇夺走将会造成多么严重的后果。那么这里面到底装了啥呢？我们接着往下看。而这件东西正藏在国防部的仓库里，毕竟此时的神盾局已经被政府认定为非法组织，部分神盾局机构被政府所取代，大量物品被扣押。画面一转，负责保管物品的将军收到了科尔森的提醒，说有人想抢你仓库里的东西，但是将军却一直叨叨着要抓科尔森。两人话没说多少，铁蛋就从其背后出现，准备袭击准将。准将也不是吃素的，对打了起来，但是哪打得过身经百战的铁蛋，幸好没及时赶到，一脚踹飞了铁蛋。铁蛋缓缓从地上爬起，拽断了一旁的铁链，胳膊也渐渐变成了金。
次元空间的众人也找到了通往现实。这让老黑怀疑自己生活的世界到底哪个才是真的。随后众人一个接着一个的跳了进去，就连飞兹都被扔了进去，下一秒众人就回到了现实世界。